谢谢明姑娘，多亏了你的灵灯，我们才能脱逃。今朝。 两个今朝，姐，今朝，我们说好，我带你去休息。今朝，我们先去找个落脚的地方吧。 走。属下高萧参见圣宣大人。什么事？回大人的话，今天在真武盟，我又看见了那群阴魂不散的狂徒，还有那个一剑就把镇瑶给杀了的那个女怪物。圣宣大人，真武盟是天下第一门派呀，那帮狂徒要是跟他们合作的话，恐对我圣宗不利。不过呢，高萧 略施小计，找人下了一点幻形香。真武盟要是知道那群狂徒里面有妖怪，那两者的关系那就是秋后的蚂蚱，长不了了。原来是你呀！啊，高萧，属下在。你此番立了大功，我定会保你继任宗主之位。 谢圣宣大人，圣宣大人，高萧一定粉身碎骨报答大人的大恩。属下告退，属下告退。高萧，这笔账我替齐给你记下了。这次是我拖累你了。怎么会？今天多亏了前辈，否则大家也不知道扁罗环的真面容，而且大家也并不在意你妖的身份。大家是这么想的？当然，前辈虽然是狼妖，却古道热肠，对我。 对我们所有人都非常好，也很帮助我们。那你是怎么想的？前辈在我心里 是非常仗义的兄弟和朋友。兄弟也罢，你不嫌弃我是妖，我便十分欣喜了。这个之前就想送给你。 多谢前辈，只是这簪子是女子所用之物。前辈这是知道了？知道啊，就如同你知道我是妖一样。前辈，赵岩，贤卿前辈，我给你。 哦，对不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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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个，哦，放这儿了，放这儿了。那个，你们继续啊。
小昭言也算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收拾发簪，不过分吧？既然如此，那我便不与前辈客气了。你是说，长得一模一样，只是他的脸上有疤？这启元宗的圣轩，竟和我长得这么像，不会是兄弟吧？那我们追查启元宗，是不是就成了笑话？今朝说的不对，虽然贬大夫，啊不是，今朝就是今朝，你和所有人都不一样的。你的眼睛比他的亮，你也比他温暖。怎么了？姐，你知道这些鳞片怎么回事吗？怎么又长出来了？哟，之前在福金堂吸食完起源珠之后，它就长过，不过它很快就消失了，我也就没在意。看来在印马河那一次，我没有看错。我在印马河也长过。姐，其实呢，你不觉得这鳞片挺好看的吗？挺好看的呀。所以呢，不要担心，千万要记住，不要把鳞片露给别人看，更不要告诉别人。连昭言也不能说吗？他不是我们的好朋友吗？是好朋友才不能让他们担心啊。等我们找到证据之后，我们再告诉他们，好不好？你可知错？被岳今朝打落了面具，是我的过失，但我不会后悔。三哥，小环，老大，小环他也是为了救齐，所以才……若是将他救出之后，立即离开，就不会被看见真容。按照横道众的规矩，明知故犯，该受什么刑罚？明知故犯者，当受雷刑。别去，你这时候去的话，
只会往你三哥身上增责。落日村那次，你获释，清妃替你隐瞒，我也装作不知，没有追究，是因为你并未影响我们的大计。可这次，你暴露真容，我们的大计很可能会因此功亏一篑。老大，是我违背了誓言，任何错我都认。你只是嘴上认，你心里根本不认。如今与其命运相连的是岳金昭，不是你扁落环。岳金昭因你而生，于其而言，你是过去，他才是未来。你到什么时候才能明白？我一直都明白，但是我不甘心。放过小环好不好？不是我不肯饶过他，是他不肯饶过自己。老三，我再问你一遍，你可知错？本就无错，何来知不知？你看天空落叶如雨，是我散落万千的爱意，无法跨过的距离，是宿命。爱是随风而起，我该如何才能平息？连青春里不能和你重叠着轨迹。你看天空落叶如雨，是我散落万千的爱意，无法跨过的距离，是宿命。你骗人！你都被雷劈了，怎么可能没事？月兄小月，好香啊！小心烫。谢谢明秀姐，你真好。对了，贤清前辈怎么样了？不是说以后做兄弟吗？怎么还叫前辈？好，贤清。那我以后也叫贤清。小月，你可得替我报仇啊！当然啊，我和金昭已经说好了，这次一定消灭启元宗。各位，关于我跟扁落环一样的事，金昭，你是你，他是他，我们能分得清楚。多谢。哎，不过你跟扁落环两个人长得跟双生子似的，我们不一定能分得清你们的长相哦。但是但是我们肯定知道，你跟扁落环本质上是不一样的。还是想想接下来该怎么办吧。之前在福金堂的时候，启元宗的人就说圣轩要抓我们，后来在风烟驿，他们又指认扁落环为圣轩。我之前就一直怀疑，扁落环在故意设计我和齐，但具体是什么目的，还不知道。那我们就继续查启元宗，把扁落环给揪出来。对。那目前就只有晶石这个线索，而晶石又在启元宗的机关箱里，那么必定跟启元宗有关。他还出现在了我跟齐醒来的屋檐村，再加上我跟扁落环长得很像。金昭，不如我们直接去屋檐村找石奶奶问清楚吧。小月真是长大了。
老三怎么样？他已经服过药，睡下了。其实老三也挺不容易的。当初为了制衡祝宇，让天晴之海把其交给我们之后，小环就整整陪了他10几年，一直都耐心细心的照顾教导他。那是因为其只愿跟他亲近。其失踪之后，等他再次回来的时候，身边就多了一个岳金钊。当时你觉得岳金钊和其的共鸣远大于小环，所以你让他俩留在了人间，这样小环就永远都被替代了。那也不能成为他破戒的理由。小环并不是一个自怨自艾的性格，她能接受这个事情，只不过难免都会有一些不甘心。我还是希望你别怪她。你要知道，我从来不会怪你们。不会的。是吧？你在干什么？怎么了？哎呀，你上次不是说那个赵岩跟贤清两个？哎呀，总之他们现在真的在。就是啊。你不会觉得他们两个这样很配？小月，但我们大家都是好朋友啊，什么配不配的？石方，我说的配是般配的配。赵岩是不是还在犹豫，要不要告诉大家你是女子呀？这以男子身份闯荡江湖习惯了，突然让我坦白的话，感觉有点困难。但大家都是同生共死的朋友，我不该再隐瞒了。走。啊，月姑娘，月姑娘，石方啊，对不起啊，其实我是个女孩。你孩子的衣服多漂亮，赵岩你多穿穿嘛。我之前一直误会你跟贤清是。不过现在看来也不算误会啊。不对，算误会，算误会。到底算不算误会啊？只是你之前是那个。走了，你真的废话好多。不是，她真的是女孩。早就知道了。男子也好，女子也罢，不管你怎么样闯荡江湖，都是你自己的事情，只要你喜欢就行。
先生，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还在为扁落环的事情烦心啊？我在想，这个扁落环到底是不是我的孪生兄弟呢？你、我、扁落环，我们3个人又是怎么样的关系呢？你干嘛？想那么多干嘛？我们这3年来过日子，不是一直有一天算一天的吗？怎么了？我说错什么了？说的特别对。乌岩村到了。哎，这不是上次我们来无垢的位置吗？原来这乌岩村就在无垢的下方。金章，没想到我们还能再回来。是啊，就跟做梦一样。这里的屋子都翻新了，过得比之前好多了。这里的村子可真是一片祥和。是啊，而且这里的人对我们都很好。月姑娘回来啦！那不是。十旺，一会儿想吃什么？想吃，鸡蛋面。啊，鸡蛋面。走吧，我们先回去。啊，那你们的屋子在哪儿？最破烂的那个。走吧。哦。3年前，我和金钊就住在这儿。看来小金钊和小月之前生活也不太容易啊。那时候我和金钊相依为命，就只有这间屋子，我们就住在一起了。哦，那时候他还总是不守规矩。你说什么？你干嘛要我停？你不就陪我聊聊自己成我头的事情，告诉大家吗？你刚才说的有点奇怪，你知不知道？哪有奇怪？你那时候就是在抢我的头。好嘞，聊正事儿。那咱们把这儿收拾一下，今天晚上就在这边歇下吧。好。刚那3个村民背的，就是这种晶石。当初金钊就是用这种晶石换取了我们出村的路费，它很值钱的。这个晶石还能让豆包变强。这村子以前异常贫困，但是现在却比我们走之前好太多太多了。看来这村民暗中跟启元宗交易，将晶石卖给了启元宗，这才让村子起死回生。但这些村民看起来都很善良，怎么会做这样的事啊？说不定他们根本就不知道启元宗的事情呢。齐说的对，乌岩村地处偏僻，他们也只是想改善生活罢了。若是这些村民跟启元宗沆瀣一气，我们想从他们口中问出些消息，可就难了。与其去问村民，倒不如直接把背后的人引出来。是啊，我们可以利用晶石，直接引蛇出洞。怎么引？先从石奶奶下手，她不一直是村里的管事吗？如果村子真的和启元宗有关系的话，那她一定不会不知道。真聪明。石奶奶。
月小子，齐丫头，哎呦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快让我看看。哎呦，出落得越来越漂亮了啊！石奶奶，我们来这儿是想问一下3年前的事情。3年前的事儿。是，3年前，您有没有见到过一个和我长得一模一样的人？和你长得一模一样？没见过。怎么了？那林渊说呢？他是当初发现我们在矿洞，把我们带到村子里来的。他我倒是知道。他和你们一起啊，在这个村子里头待了一段时间。不过你们走了以后，他也就马上走了。哦，对了，好像有人在矿洞附近发现了他。不行的话，你们就去找找他。还有一件事，石奶奶，我们来这儿是想查这村子里的龙镜。这块晶石是我们在起源宗的据点找到的。我不知道什么起源宗。石奶奶，起源宗作恶多端，您可不能帮着他们。石奶奶，就告诉我们吧。哎呀，我不清楚。月小子、齐丫头，这事儿啊，以后你们就别打听了啊！你们赶紧走，快走吧！哎，石奶奶，石奶奶。刚刚看石奶奶的反应，这村子应该跟起源宗有勾结，而且她什么都不肯说。分头行动吧。好。那洛兄、明姑娘、石方，你们去那边探查，我跟齐负责这边。石奶奶真的有问题吗？我也不清楚。看着不像啊。贤清前辈。哎。哦，贤清前辈，论伪装还得是你啊，一流。听不懂啊，贤清，你能说人话吗？贤清应该是在说什么？他说：“你们怎么跟小少爷一样，认错了狗啊？”说到监视，我留下来吧。那你还变狗监视吗？什么？贤清是高级的药，怎么会用这么低级的手段呢？啊，高级的药是什么药？就别问那么多了。有妖气。走，去看看。别跑！林元叔！哎呦，吓死我了！哎，齐丫头，月小子，哎，你们怎么在这儿啊？林元叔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路过无烟村呐，进来逛逛嘛，就撞见你们了。那你刚才有发现一个可疑的人从这经过吗？可疑的人？没有啊。追丢了。林元叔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。你说。3年前你发现我们的时候，我们旁边还有其他人吗？怎么突然之间问起这个来了？林元叔，拜托你好好想想，这对金钊来说很重要。有没有一个跟我长得一模一样的人？没有。我3年前在村口发现你们的时候，你们就躺在那儿，我还以为你们死了呢，吓了我一大跳。不过后来发现你们没事儿，我就把你们送到村子里来了。哎，齐丫头，这3年过得怎么样啊？这3年，我和金钊一直在外游历，去了很多地方，吃了很多好吃的，还交了很多好朋友。都交到朋友了？哎呦，那太好了。哎，
月小子，你不要那么着急嘛。你每天就想着追逐那些天上的太阳啊、月亮啊什么的，你看看身边的人，看看身边的景，珍惜当下嘛，对不对？这几天啊，我就住在村口，有事来找我啊。林元叔再见。好，走了，走了。哎。走。我也不知道月小子和齐丫头怎么会回来。从3年前采龙晶开始，我就记着您说的话，不能让外人知道我们在做什么。可他们现在已经查过来，月小子和齐丫头是无辜的，您大人有大量，就放过他们吧。若是不想你们全村人都断了生路，就按照我说的做。贤卿为何还不回来？小昭言是在担心我吗？有妖气。因为我们去追妖了呀。不对，你们肯定是跟妖有接触，才会产这么重的妖气。而且这个妖气，跟落日村遇见的朔玄很像。朔玄姑娘。月姑娘，月公子，你们之前说去追击妖兽，反而碰到了那个林渊书。难道林渊书也是妖？我一直把林渊书当救命恩人，今天我看见他身上挂着跟朔玄一样的鳞片，难道他们真的是一伙的？那他们不就救了我们2次吗？一次是在雾岩村醒来的时候，还有一次是在一马河。他们为什么不告诉我们？我之前一直怀疑那个朔玄认识你。如果林渊书跟朔玄真是一伙的，那他应该知道我们的身世，却一言不发地看着我们白忙活。为什么？为什么这么对我？哎呀，不要这么紧张嘛！要不我去把林渊书抓来，对他严刑拷打，逼问出我们的身世。严刑拷打，你下得去手吗？好像不行。那个林渊好像一直在暗中看着我们，不如我们先看看他到底要做些什么。还有那个石奶奶背后的人出现了，他们管这种晶石叫做龙晶，还商议明天引我们去矿坑，那个地方有人在等我们。行啊，看来大蛇是要出动了。齐丫头，月小子，石奶奶，月小子，石奶奶，齐丫头，快请坐。不来。晶石就在这张图标记过的地方。买家明天也会去矿洞，你们明天去。行啊，启元宗来了一个请君入瓮，那我们就来一个将计就计。后面有人跟着我们。啊，清照，你说石奶奶背后那个人跟林元书有什么关系？抓住那个人，一问便知。大家放轻松些，
石方和明姑娘会接应我们的。前面就是了，走。明姑娘，今朝他们都已经进去了，这启元宗的人怎么还不来啊？不急。来了来了。他身上的鳞片跟寿玄姑娘是一样的。他就是林渊。他果然有问题。这里就是地图标记的地方。他们既然把我们引诱到这儿来，为什么不现身围杀我们？果然都是龙精。难不成情况有变？有意思，之前跟着我们的西西消失了，但你那个林渊书却出现了。林渊书，你怎么来了？你怎么来了？好巧啊！我看见你们进了空洞，我担心你们的安全呀，就跟进来看看。哎，安全就好，安全就好啊！哎，月小子，齐丫头，你们这是什么意思吧？林渊书，我们已经知道你是妖了。林渊叔，你是不是早就知道我们的过去，一直在骗我们？这当中有些误会，咱们出去再说。林渊叔，你就告诉我们真相吧。不必多言，直接拿下。去。佳佳还在里面呢，明姑娘，你快想想办法。去！没事吧？没事，先慢慢出来。
金正，你没事吧？你是不是受伤了？贤清，我没事儿，你呢？有受伤吗？我能够感觉到你受伤了。我真的没事儿。你别急，我就地移开这些石头，救你出去。哎，等一下，这里方才塌方过，要是再用强力拆除，怕会2次塌方，危及了月轩和月姑娘就不好了。你这事事先为别人考虑的性子，才是最让我着急的。你醒醒！金正，我还以为你死掉了。金正，你怎么出血了？刚才被石头压得喘不过气，缓缓就好了。金正，你坚持住，我一定会带你出去的。傻瓜。没死，哭什么？我扶你起来。琴，你还记得吗？什么？我们在乌烟村醒来的时候，我为了赚路费去采矿，也是来到了同样的矿洞，同样的坍塌，被困了7天7夜。金正，谁让你来的？一个人来着，遇到危险怎么办？金正，快说对不起。对不起。你为什么会？别说我。
你放心，有我在，不会让你有事的。我知道，我们刚醒来的时候，你就已经救过我一次了。但是我现在在想，幸好你没有离开我，也幸好我们一直陪在彼此身边。钱，对你来说，我是什么人？钱，警长，我们快走！赵岩，欣，我在。我也在。今朝，赵爷，你们怎么样？贤清前辈呢？赵爷，今朝好像受伤了，你有办法把这石头移开吗？是豆花。今朝，小月，明秀，石方。豆包。我们快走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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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险！这次多亏了豆包。这是我师傅的药，见效更快。多谢。前辈可有受伤吗？并无大碍。多谢前辈刚刚救了我。赵岩还跟我客气呢。不是。你怎么样？我爱的敏姑娘，多谢了。怎么样？好些。警长。你问我的话，下次只有我们两个的时候，我告诉你。没想到这次来到无言村，不但一无所获，反而差点连命都要搭上了。倒也不是一无所获。李月叔，林渊，谁让你擅自派人攻击他们的？葛统领，我并没有伤害他们性命之意，我只是想将他们困在洞内，好争取时间抢运最后一批龙晶。谁曾想到，凌渊将军会突然出现。凌渊一定是跟着我们而来的。天晴之海应该已经发现了我们在收集龙晶，会加重对我们横道中的防戒。是属下办事不力，我得立刻回去，把这件事禀报给老大。既然龙晶已经收集不足，那你们可以立刻撤回御界书了。是。李元叔，我这是在哪儿啊？
你就坦白吧。我坦白什么呀？疼死我老人家了！你跟硕玄是什么关系？你说什么呀？我根本不知道你说的是什么意思啊！硕玄是谁？你这个妖，还不交代吗？看来是瞒不下去了。少君，请恕臣下之前失礼。啊？我？齐丫头，其实是我余族少君。鱼？什么？鱼族？余族是生活在天晴之海的海妖。月姑娘是妖，可小月的身上从无妖气。我余族君上祝宇乃是上古神兽，从上古存活至今，岂是一般妖族可比？你说齐是你们君上的骨血，那为何你们要丢他在人间3年，不管不问？少君流落人间，变成一名普通人，是君上对少君的惩罚。惩罚？那小月是做错什么了吗？我余族内有一项禁术，名曰护生之术。若是对某人施展此术，那个人便会失去记忆，而且会抹杀他以前的性格。从那以后，他便要为施术者而活，一生的使命便是保护施术者。没有人格，没有记忆，从此只为另一个人活着。对，3年之前，少君游历人间，路过无言村之时，无意将护生之术施展在一名人族少年身上。护生之术一经施展，便无法破解。君上虽然疼爱少君，但少君犯下如此大错，不可不罚。君上就抹去了你的记忆，使你变成一张白纸，在人间好好磨练心性。那个人类少年，难道就是岳兄？这3年来，我们也在四处打探岳小子的出处，可你的身份和来历十分神秘，至今不曾得知。事已至此，我们只能将少君和你放在无言村。君上担心你的安危，让我和硕玄暗中保护。那你们有没有找到一个和金昭长得一模一样的人？金昭，我要去天晴之海。也好，君上对少君也十分挂念。我也去。那我们一起。你们都要随妖魔前往妖界吗？我们首先是朋友，其次才是人与妖的区别。小秀，韩江兄平时舍不得训斥小秀，要让他知道，小秀不牵挂同伴的话，受责备的可是我。你烦不烦啊？不烦啊，
小修终于笑了，我不想理你。这不是理了吗？师叔知道你母亲被妖魔所杀，这些年你也一直执着于铲除妖魔。那是因为那时候我还小，我没有能力保护她。但现在，我绝对不允许妖魔在我面前作乱。可是小修啊，想要铲除妖魔，却始终不愿意去了解妖魔。你可知道，知己知彼，才能百战百胜啊！狡辩。到了鱼族地界，可要收敛点性子。知道，我又不是白痴。哦，小修不是啊。你。今朝，如果林渊说，林渊说的是真的，那我就是那个让你丢失记忆的原因。对不起。傻瓜，你不是也说了吗？林渊的话也不一定是真的。大家快看，那是什么？天哪，我没看错吧？天上飘着一座城。你没看错，那便是天晴之海，我们鱼族人的家。我去叫贤妻和明姑娘。这真的是我的家吗？似乎有些萧条。天晴之海本来是海上的一颗明珠，但是10几年前遭逢大难，致使我鱼族元气大伤。到目前为止，我们都是在休养生息。是什么样的大难？少君，今后你会知道的。你们好。小石方，这是我族女子特有的礼节，可你身为男子，那个，硕玄姑娘是不是也在这儿？没想到居公子竟是个有情人。看来天晴之海内还有小石方挂念的人呢。诸位，等一下到了大殿，你们就会见到我族君上，还有硕玄，请。这里便是天晴之海的入口，大家跟我来吧。硕玄姑娘，好久不见。君上。这便是我鱼族的君上，祝宇。好熟悉的感觉。妾
你就是我的母亲吗？好像不疼了。启，你在成长。少君，你的体内流的是鲲的血脉，现在长出鳞片，说明你的神兽之力已经觉醒了。鲲，北冥有鱼，其名为鲲。你真的是齐德亲娘？齐是我的骨血，那么我真的是齐德无生？君上，是臣下未经君上允许，擅自将护生之术告知大家。稍后我会亲自向少君与月小子解释。此事关系到我天晴之海的隐秘，几位，还请移步。哦，好。既然如此，我们就先行退下。涉玄，带他们去客房。跟我来。我不信你们说的，证据呢？月小子，你和少君的力量共鸣，便是最好的证据。而且，力量共鸣是相互的。以前是因为少君年幼，力量不足，所以才会激发护生的力量来保护自己。心有灵犀术，心有灵犀术，竟是因护生竟是因而起。护生而起。少君，君上知道你要回来，特地准备了迎接典礼。少君3年未归，所有子民都等着见你呢。姐，能找到家人是一件很幸福的事，好好陪娘亲。奉君上之命，务必在迎接典礼前将少君梳妆完毕。为什么要把我打扮成这样？因为你要参加迎接典礼啊！我不要参加那个什么典礼，我要去找今朝。少君说的，可是那个人类小哥？嗯。少君是想让他做你未来的君后？君后，君后就是会永远和少君在一起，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的人。那我想让今朝当我的君后，
我想和他永远在一起，就是不知道他愿不愿意。据我所知，没人不想当君后。真的？不过，他若是不想也没关系，我们天晴之海定能为少君选到一个夫仪天下的君后。不用了，我只要今朝。今朝，你愿意做我的君后吗？希洛说，做我的君后，就是可以永远在一起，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的人。如果你愿意，就做我的君后，以后我们就可以永远在一起了。现在我们有钱有身份了，以后吃一碗面可以配10个鸡蛋喽。今朝，你怎么了？你是不是在意护身的事？没关系，以后我来当你的护身，我来保护你。我只想以岳今朝的身份跟你在一起。今朝，你是不是怪我弄丢了你的记忆？当然不是。在匡洞的时候，我唯一的念头就是想永远跟你在一起。只是现在已经无法确定。无法确定什么？无法确定我对你的感情是出于本心，还是无声之术的作用。花开并蒂，无根而生。那我们的感情是假的吗？当然是真的。我缓一下。君上，此前启元宗有多处巨人连遭覆灭，我觉得事有蹊跷，便跟踪横道中的葛清飞前往无言村，不曾想被岳今朝等人识破了身份。臣下为了保守真相，迫不得已，谎称有护生之术，请君上责罚。无妨，若非如此，我也无法与其相认。只是现在还不能告诉他真相，我怕他承受不